漂亮，看你们往哪跑。开镜架好，别着急补，等到队友过来救。刚拉我，怎么敢的？还差最后一个，等他过来。来了，宝贝。拜佛躲避瞄点，最后一个，他想跑。从天而降的枪法，架好这个门口。直接来个追马雷，拿下。架好这个墙角，带走。看我这把顺狙啊，兄弟们！嘿。